真的很棒，很厉害，因为这是新一代的。你看起来好像外观看起来是一样，对不对？但它有一个秘密是不一样的。这什么时候穿啊？这个是睡觉的时候穿，你就洗完澡的时候睡觉的时候穿的。对，这个里面有加褶。你知道褶有没有是日本什么机能服啊，什么什么都会加在里面的。褶是什么呢？它对于循环是有加分的东西。是哦，它是取自日本温泉的养生概念。等到你早上起来之后，你会发现你的脚非常轻，以外可以轻一整天。轻，我觉得轻，你只要轻，不会肿，不会肿，看起来就不会像大象。日本那边书都是非常非常多，书上其实都有在讲，里面是真正都含有褶的哦。慢慢往上，往上，往上，有没有就会变轻。一点有没有？到了大腿之后呢，就那个织法又会有点不一样，然后一直到肚子，它连肚子哦，你知道我们很介意的肚子哦，它还包到肚脐，所以整个肚子有没有可以包好以外，我觉得最棒的还有一点，你看它连屁股，屁股，对，连屁股都帮你抬起来，真的好棒，是不是很棒？所以啊，你也不用担心说到了夏天你会觉得非常非常的闷了，因为这个是三 D 的立体织法。爬山也可以啊，可以去做运动嘛，走路啊，走路健身房，其实真的通通都可以。哎呀，所以我觉得它应该真的应该改名字，它要叫做美腿内搭裤。对，就是从研发的过程里面，它就一直穿，一直穿，一直穿，然后它就得到我们的美腿女王的称号，它还获得了美腿女王的比赛冠军。